上进港了啊！今天整上一锅，大爆头，1斤1个那一种，大摸野螺，迷你小八爪，还有一个1斤1个的大海螺，海鲜一小锅，每天一小锅，生活乐呵呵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太有食欲了！看吧，这颜色一下它就上去了，来点酱油，再来点那个料酒，给它去腥。我跟你讲吧，做海鲜它其实特别简单，你明白吧？再来点老抽，醋一定要多放一点，你明白吧？可以达到去腥提香的作用。你看，做海鲜它就是不用放盐，不用放盐。再来点水。哎呀，看到没？这一下颜色就特别漂亮，对不对？点个双击，来吃饭，行不行？